千灵万血，四海将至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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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千灵万险，四海将至。 里，你听见了吗？是黑潮的声音，他们终于来了。爹，我冷。女儿，不要怕，有爹在。等你献祭了自己，完成了封印。 也会陪你一块儿去的。 四个是最佳拍档，怎么能丢下你一个人不管？爹，动手吧！琉璃师姐，小寒，住手！嗯、爹，我求你不要杀他，我什么都听你的。放心，我知你对他有意，我不会让他死。 啊啊啊！啊啊！小寒，小寒！啊！天伦真君，你不觉得自己很可悲吗？为了连这种邪功，连自己女儿都不放过。你这臭小子！ 要不是因为我女儿，我早就杀了你！还不识趣点，滚！你知道这是什么？冰冻符。你想做什么？你想想，如果你这一池子血都被冻成了冰块的话，你这个法阵还灵不灵？你敢？你看我敢不敢？你到底想做什么？你先放了琉璃师姐，其他好说。嗯 没用的，这是我爹用他的元神之力设下的玄冰结界，除非他亲自解除，或者他的元神受损，否则凭我们的修为根本奈何不了他。 其实